就是这一幕，电动轮椅后头还挂着外送小包包，本来店家准备打烊，但系统明明显示两分钟就到，等了又等，都要不耐烦了，才发现外送员是一名身障人士，让串烧店的老板不禁发文反省，是不是因为过得幸福才学会埋怨。就在新北市，有不少民众都有见过他。这一名外送员天天就像这样骑着电动轮椅到处送餐赚钱养活自己，为了不耽误消费者，有时候刻意挑选深夜才接单。其实他就是之前曾在新北市板桥附近摆摊卖刮刮乐的脑麻斗士。不能走的，可以啊，不会走啊，讲话也不大时间先走。原本一开始是在卖凉面，但为了摆摊赚钱，家人还得忙着帮他准备食材。后来改卖彩券，不向命运低头，却有嫌犯看着他是弱势，过分的直接行抢。基本上在这边卖生意也不是很好，后来景气不好啊，他。在这边卖一天也没有几个人，连附近的社区保全都对他还印象深刻，因为无法爬楼梯，送餐时还特别挑选大楼式的。身障外送员也跟我们说，只希望社会上可以多重视一点身障者的权益。他们很单纯的就是不希望麻烦他人，想努力靠着自己能力过生活。TVBS 新闻是写杨先伦新北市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